宝贝，干嘛呢？要记得按时吃饭啊。宝宝，想我了没？别生气了，会长皱纹的。我跟你说啊，我发现了一家特别好吃的店。小仙女，最爱的肯定是你啊！我现在在开会呢，回头我就过去找你。听话听话，不跟你说了啊！拜拜拜拜拜拜。一鸣，你这小姨子长得也太无言了吧，跟李思雨一点都不像、啊。异父异母的再婚家庭，那你为什么不早说呀？我想着李思雨的妹妹，长相怎么地得有70分吧？得得得得得，跑车白借了。你别打他主意，要不然我不好跟李思雨交代。放心吧，白给我都不要。呦呦呦，前方高能。等会儿再聊，哥们儿可能要跟一位女神发生点什么故事了。小玲，你有15分钟，倒计时开始。张总，云海的合同价比你们高一个百分点，最后的执行价却比我们低了5个百分点。这是我们销售团队的惯例，对第一次签约的客户都要让出全部的销售提成作为感谢。当初跟奇迹签约，我们也是这么做的。我不管，给我的对手低于我的价格，就是跟我过不去。这批电池一共也就20万，对你们双方的成本核算、产品定价几乎不会产生任何影响，但却伤害了我对你们的信任。这是我们的疏忽，我们应该在与云海签约之前先知会。行了行了，别说了，现在道歉已经晚了。张总，如果我们在交货时间上提前，是否可以弥补？不接受。张总，如果我把你列为这个产品的优先客户呢？你坐稳点儿，我这车动力足，100公里3.2秒。我这台车已经很久没拉了，老放在俱乐部里面。其实我们家也不是放不下，市区的别墅，知道的，车库小，只能放3台车，所以我总是那3台换着开。现在不理我，不怕我跟人跑啦？开个空调吧。这台车我真是不经常开。